开饭了，开饭了啊！哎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哎呀，有汉堡，有可乐，对呀、啊啊，真不错。要怎么美的晚餐？我们一组一组来，这边不四位吗？对，四位你们可以任意选，是吃汉堡还是喝可乐？选什么？喝可乐。喝可乐。好，这四杯可乐里呢，可乐有一杯其实呢是酱油。好残忍啊！四个人喝，然后呢，你们可以演绎一下。另外一组呢，你们要来猜到底是哪一位嘉宾喝了酱油。考验你们的观察力啊！观察力，对。有请啊！一个人，唯一你先来啊！先来，要喝一大口啊！仔细看好喽，无论它是可乐还是酱油，看好喽。哎，老这头全周了。好。好，注意看，这是唯一。金龙。金龙，小心你成金龙鱼！我告诉你，金龙你演过了，金龙不是喝油，哎哎呀，真爱演，谁爱演？这是大龙的表现，来，哎，怎么感觉他俩喝的都是酱油啊？真的，来看看毛毛和毛毛啊，毛毛，哇呀，哇干掉了哎，好，最后看一下严肃，好，准备严肃，一大口，还进口龙呢。哎呦！不要抖，不要抖，不要抖！你哭了！哎呦！哎呦！哎，他的戏很足哦！哎呦呦呦呦！哎呀！你喝的是什么呀？不是，我感觉喝完这个，整个后背就凉。真的？是吗？啊，原来是冰镇的可乐。来，好了，他们四个人的大家猜一下，谁喝到的是酱油？好，或者是可以让他就是再演。说实话。我跟你说，毛毛，就是你别看他喝的爽，他是为了就是痛苦就那一次，掩饰自己，省得待会儿倒过去，我们还让他再尝一口。哦，你看你严肃，你再尝一口好了。好，我们要看，我们要看他的反应啊。刚哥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是，就知道我渴，对不对？那你就粥了呗，粥，粥了啊！不要就一小口，粥了啊，粥了来，一过山海关，这个碰杯就要干，对不对啊？那我就敬一下在座的各位啊，谢谢谢谢，啊！哎呀，孩子，孩子，叮叮叮，真的干掉了！哎，他那就不可能是他了吗？你得咽掉嘛！你要敢吐，我告诉你！哎呦，不用猜了，自己长肉了是吧？好。我突然想到了王宝强在《人在囧途》中喝牛奶的感觉，没有那么多了，就是。所以刘刚他已经满足了你的要求，你认为谁喝的是酱油？我觉得严肃的表演太厉害了，太到位了。嗯，所以明明喝可乐，演得像喝酱油。对，真的啊，我觉得唯一应该是被排除的，因为他演得太烂。只有你敢说啊！对，我敢说，演得烂。这才是最好的演示。好，最后的时间，你们的结论是？大龙肯定是喝的不是了。他喝的肯定是可乐，所以说就在毛毛和严肃。不是毛毛就是严肃。好，那到底是谁？严肃，对，严肃，确定吗？确定吗？确定，确定。我觉得像毛毛哎，毛毛刚才都有点流眼泪的感觉，气大银子。对，同意是毛毛的举手，同意是严肃的举手。好，那。3-1吧，来，我们正确答案，请那一位举手，告诉我们。哇！哇！所以刚才不是演的。哎，严肃，我真的，哎呦，你那干了真的把我骗了呢！我早就看出来你那杯是酱油，不是我，所以我让你再喝一回，让你喝一下。真厉害，太棒了！刘刚，我跟你说，你这是装的是不是全都是坏水啊？你没有，这里装的是坏水。哎呀呀，那就是辛苦我们严肃了哈。对，而且他最可恶的就是你们导演，对不起导演啊，但是我要说，他在酱油里面还放了一点可乐，然后你还先闻一下，就对，哎，没有酱油味儿，进去哎还有气泡哦，然后哎不对了，这东西做的像吗？好吧，好，辛苦了。事实证明。对面的四位观察能力相当了得啊！